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似切微，天龙即听身心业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众亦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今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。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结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失天生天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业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将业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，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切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悟。雪山肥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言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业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言成8万门，刹那灭切三奇劫。一切数迹非数迹，以无灵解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
密集资金不可限。岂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找曾经多劫修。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。20是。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门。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更有忍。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，无杂树。熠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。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，众随后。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顿主法王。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情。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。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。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。非则善心生现岁。五早年来积学问。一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。窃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结西行。多年狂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。不达如来言顿智。恶乘精进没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业狂施功。跟进法中悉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因悉还宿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。并益医王真得挫。在意行禅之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。早时成佛遗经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。身皆懵懂打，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密劫。有2比丘换银纱。玻璃银光真最洁。摩诃大士顿除已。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丑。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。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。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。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。定慧严敏终不失。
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疑兔径，大物不积疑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惊未惊觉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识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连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十叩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张春美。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
慈悲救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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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